日周深上线送的节日祝福。周深整整七天没上线后，昨天三八女神节终于冒泡了，带着自拍照来了，社民们日思夜想的人终于出现了，带着一束碎冰蓝玫瑰自拍，碎冰蓝的花语，送给你的希望是星辰大海，寓意天空和大海都是蓝色的，送给对方碎冰蓝玫瑰，表示将星辰大海都送给了对方，寓意为遇到你就是非常幸运的事情，周深真的好浪漫。什么让世界常涌出个奇迹，人们相爱万物温柔着相依，每当我对生活冒出些怀疑，这些可爱的画面就显出了非凡的。周深真是杀疯了，一开口就彻底征服评委。今天带大家一起看看深深十二大封神现场，你最喜欢哪一首？第一首《我心永恒》，周深在重感冒的情况下，与240人配合的交响乐团演唱经典名曲，唱出了一种可以走向世界的表演，忍不住感叹他真的拥有一种魔力。温暖如你，周深一开口我妈心动了，用最真诚的嗓音吟唱，犹如和风细雨般温柔，唱出内心最柔软的情感。首《光亮》，改编版的《光亮》后半段情感更释放更强烈，那个拉高的吟唱太震撼了，难怪前辈老师们都赞不绝口。Time to say goodbye， 周深一鸣惊人，梦幻仙嗓宛若天籁，当场征服廖昌永。让我很惊讶的是，你没有经过训练的，我听得出来。对，就是我就是自己在家随便唱一唱，因为我是没有去传统的去或者是正规的去学过这个假声男高。如果是你训练过的，我不会惊讶的，我是惊讶是你没有训练过，你这是浑然天成的。嗯，是。第五首《如愿》，绅士唱腔唱出自己独有的风格，柔美飘渺任性的嗓音有气势，超级好听，温柔倾诉的歌声里充满了力量和希望。第六首周深翻唱英文歌 Masters， 连原唱都对深深的翻唱赞不绝口，为表诚意，原唱与翻唱了周深的代表作《大鱼》，这才是文化输出。Covered one of my songs, Monsters, so I'm returning the favor.
手达拉崩吧，一首二次元神曲的再次被翻唱，周深唱红了这首歌，这首歌也再次成就了周深。金斗神的森林八公主带回到面前，国王非常高兴，忙问他的姓名，年轻人想了想，他说一下我将达拉崩吧崩的贝蒂崩都比鲁崩，再说一次达拉崩。翻唱《兰亭序》，戏腔一开口，完全被迷住。我愿称之为与达拉崩吧比肩的周深极具突破性的神奇现场。首《玫瑰少年》，周深、周岩他们两个的故事很适合这首歌，歌词戳心全场观众。十首起风了，周深唱的这版起风了，他的声音就像一阵风，不疾不徐，好像能包容你所有的情绪。首《极乐净土》，周深中日双语唱跳《极乐净土》直播无修音全开麦，请问还有这个男人挑战不了的吗？欢迎来到这狂欢的最高处，人会渐渐淡出，直到一个不清到了什么地步。首《大眠》，周深在某音中清唱《大眠》，打样指导学员，空灵嗓音太震撼，好听到起鸡皮疙瘩。快忘了怎样恋一个爱，我被虚度了的青春也许还能活过来，说心疼我的更应该明白，我当然会沉醉个痛快，就让我陪他恋完这场爱，只求心花终于盛开，就没有别的期待，等梦完醒来再去收拾残骸。